为民众健康把关的医院竟然也爆发了这样的弊案，这是属立医院经报健康检查器材采购的弊端。好，桃园地检署兵分79路，出动320名的调查官，搜索了包括5间的属立医院，约谈包括医管会执行长黄坤章在内的4名院长，还有这个采购的负责人。由于这4个人都坚持说没有不法，警方现在复讯之后，不排除向法院申请羁押。凌晨3点，看到大批媒体守候，属立基隆医院院长李元芳在朋友的掩护下赶紧坐上车。朋友遭到约谈的现任医管会执行长黄坤章，经过一夜侦讯，神情疲惫。今天指挥调查员跟检察事务官执行搜索，总共搜索了厂商跟医院有79个处所，同时传讯的厂商跟部分的官员总共有33人。属立院健检器材采购传出弊案，检方北中南兵分79路，出动320名检察官搜索。桃园、台北、基隆、台中、高雄5个属立医院采购疑似通通出现问题。检调发现，业者疑似福报器材价格或以自己品、瑕疵品交货，并行贿医院高层收取回扣。业者还称，卫生署管理委员会执行长黄坤章是老大。希望全国所有的医院都要警戒，我们是被这种入侵者无预警的入侵呢、啊。还好我们的人员的警觉性很高。卷入弊案的黄坤章 SARS 期间镇守属立台北医院，和医护人员站在第一线，目前掌管29家综合医院、疗养院，专治气喘，在医界赫赫有名。更是前卫生署长侯胜茂、叶金川的学长，由于信奉佛教还有学佛医师的称号，在医界辈分很高。同事们都不敢相信黄坤章会卷入弊案，被约谈的4个人都坚持没有不法，不过和厂商讲法差很大，全交由桃园地检署侦办，检方复讯后不排除向法院申请羁押。这是台北桃园综合报道。